月2日下午，开斋节的第一天，美国总统乔拜登和他的妻子吉尔拜登在白宫为穆斯林举行了特别的斋月盛宴。美国政府机构、各部门和社区的代表以及穆斯林国家的外交官出席了宴会。美国国际宗教自由委员会副主席努尔特科尔先生也出席了集会。被中国拘留多年的维吾尔医生古利贤阿巴斯的女儿茨巴穆拉特也应邀代表维吾尔社区出席晚宴。拜登在开斋节的演讲中提到了维吾尔人。吉尔吉斯斯坦边防局6日通报称，此前一天3名籍公民在本国与乌兹别克斯坦接壤地区遭到乌边防军士兵枪击，均因抢救无效死亡。目前，双方边防部门已开始就事件进行沟通并开展调查。另一方面，乌兹别克斯坦边防局宣称，乌兹别克斯坦吉尔吉斯斯坦边境的死者是袭击士兵的走私者。匈牙利总理欧尔班宣布，他们不会支持欧盟委员会关于禁止从俄罗斯进口石油的提案。欧尔班表示，由于匈牙利没有港口，石油目前只能通过管道从俄罗斯进入该国。如果石油禁运通过，这将意味着对匈牙利经济投下一颗原子弹。截至5月6日上午，湖南长沙房屋倒塌事故至少造成53人遇难，10人获救。湖南长沙官方通报称，该事故搜救结束，被困失联人员全部找到，其中获救10人，遇难53人。乌克兰副总理伊琳娜·韦列舒克表示，昨天与俄罗斯进行了战俘交换，包括11名女人在内的41名乌克兰人返回家园。韦列舒克在一份声明中说，获救的人中有28人是士兵，13人是平民。中国在东突厥散的人权侵犯，包括强迫维吾尔人劳动，不时引起国际关注。2021年，新疆棉花的强迫劳动问题延烧全球，包括 H&M、Nike、Adidas 在内的各大服装品牌纷纷表示会抵制来自东突厥散的原料。时隔1年，德国的研究人员却透过同位素的研究，发现部分品牌的服饰中藏有新疆棉的痕迹。据报道，德国夏莱茵应用科学大学的研究人员表示，同位素能够区分棉花的产地，不只是中国和其他国家的棉花，来自中国内部不同区域的也能够分辨出来。考古学家、法医经常运用同位素分析来追踪有机或非有机地理上的来源。